是不是这里是 Big OT， 最近超多人，超级无敌多人，包括你妈、你爸、你爷爷都在私信里面 at 我，甚至在评论区叫我去听 必须的这首歌。于是我怀着好奇心去搜索了一下，发现这首歌居然拥有42万点赞，而且这个视频是出自一个叫做小熊的账号。据我了解，他的直播间经常搞一些特别抽象的说唱整活，比如什么考上大学说唱，我考上大学了，我考上大学了，精神小伙说唱，我是个精神小伙，上半身穿着 boy。所以我对这首 必须的也不会抱有太大的期望。总之，让我们以娱乐精神来看一下吧。必开幕雷击。看他们笑的。哦个屁呀、啊！这什么东西啊？这是这首歌的 hook 吗？如果它是这首歌的 hook 的话，那在它放伴奏之前，我们来猜一下它会是什么样的伴奏。如果是崩贝的话，应该是 必须的。如果是 trap 的话，应该是 必须的。但他唱的这么快，我觉得应该是 Jesse Club， 又或者是像夜店那种 techno house 之类的东西吧。看一下他搞什么东西。来听一下，来我们吧，来专门给你的。我感觉我自己像进了那些中年人经常去的夜店。我觉得他们的反应挺搞笑的。后边我看个词儿。一个这么说的，不理你不是你错了，就能怪哥哥太阔了，猫的消费把你给冷落了，他不听的歌太破了，我的新专辑快火了，我的出局刚落座，这个 Victor 给我就离家播。哎，还不错啊，有点东西啊，老北京，来我们必须的，都得配备完，这个费累了，不然被溃疡，这是 KK 了，都反闺蜜，不是打飞机，去夏威夷，麻烦你再找俩闺蜜。哟，明明前面唱的好好的，挺正常的，为什么突然要变这种莫名其妙的腔调？而且腔调变了，他的歌词也变得有点傻逼。OK，Shit，Bro，Shit，哥们叫花硬，我叫他硬的，叫他硬的，潇洒劲，我叫八线开的宝马逊了，吃他妈就像消化苹果。OK，OK， 对啊，正常的唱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。对，来都行。出现绝对是爆炸性的，这不是他肚子刀疤硬的，哥们天生是高压命，别他妈拼，别高发心。来听一下 ，Let's go。去夏威夷，麻烦你再找两杯命。哥们叫花硬，我叫他硬的，叫他硬的，叫他硬，我叫花心，开的宝马逊了，这他妈就像消化苹果。出现绝对是爆炸性的，这不是他肚子刀疤硬的，哥们天生是高压命，别他妈拼，别高发心。Yes sir, bro. Respect， 他这个释压压的有当年那吴克热炸药无形，大到不行，吓到哭醒，非常史诗级的尬压技术。这个字晕丑，好不好成为顶硬吼，我的创造型地球，人生外号燕郊里真抖，他不唱的是垃圾 flow， 他只给他们俩逼抖，搞不酷爱打西狗。 OK Sabra people。 哎，等一下， OK Sabra people。 这句话是什么翻言词或者我没有听懂的一些俚语吗？有人能解释一下吗？ OK Sabra people， Sabra people， 必须的，又来了，必须的，必须的。Damn bro、来，我们从头到尾听一遍这个，家人们把赞给我搂起来。他什么样都 oh damn bro。 我挺喜欢他这个采样的，家人们打个必须的，在鼓励上。 Oh my god， 这个弹幕真的很配合。一个这么说，说不理你不是你错了，真的怪哥哥太阔了，猫上飞把你给扔落了，他不听的歌太破了，破了新专辑快火了，火的出局刚落座，这个 Victor 给我就离家破了，都得配备完，这个费累了，不然被溃疡，这个 KK 了，都反对me，不是打飞机，去夏威夷，麻烦你再找两杯命，哥们叫花硬，我叫他硬的，叫他硬的，叫他硬，我叫花心，开的宝马逊了，他们就像消化苹果，出现绝对是爆炸性的，这不是他肚子刀疤硬的，哥们天生是高压命，别他妈拼，别高发心。这个词晕丑，好不好成为顶硬吼？硬吼，我的创造型低俅，低俅，外号燕郊里真抖，真抖。他们唱的是垃圾 flow， 垃圾 flow， 但是给他们俩逼抖，逼抖。他们酷爱打西狗 ，OK， 他们俩 people。
他那个必须的太出戏了。我们还有结束没有？还有二十秒，还要闭二十秒。Oh damn, bro！这首歌是屌的，这首歌是屌的。哇，好漫长的四分钟啊！天哪，这首歌绝对是哈谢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滚烫的屎！哎呀，老实说，这种整活的东西我真的不会评价。如果是认真评价的话，等一下又有人会说我这明明是整活歌曲，你那么认真干嘛啦？所以就不多加评价了。不过说句实话，他这首歌的伴奏确实挺难驾驭的。然后这位哥们也驾驭的蛮不错，除了他莫名其妙的夹子音、莫名其妙的押韵，以及莫名其妙的必须的，让我听着这首歌像是大力出奇迹的感觉。你知道吗？哎，反正听众开心就好。那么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这首歌，哎，你喜欢你开心就好。